好，欢迎再度回到这个三立球财经，我们继续来看到说这个外资最近的动向也是蛮不寻常的。通常这个外资呢只会去挑一些这个基本面不错啦，或是筹码非常集中的个股来进行投资，比较呈现了波段的投资法。但最近好像这个营收明明都传出来非常不好看的数字，都是比去年大幅度衰退，但是在三大法人哦依旧是开始继续的加码。这个三大法人真的有这么好心吗？这个法人开始雪中送炭，还是说他们看到了另外一种大家看不到的玄机哦，也就是一个利多的这个支撑题材，开始大买了六月份的营收衰退股，到底有哪一些？画面当中出现了六档的个股，都是在六月份的营收呢，普遍来看都是比较不理想的。最近隐形眼镜题材非常夯的明基材啦，股价也涨过了，超过了52%，是今年的报酬率很强。台表科啦、创建、亚光、光学元件的齐力新跟细格，这个封测的个股都是在六月份最新出炉的数字比去年同期呈现了衰退，最大的衰退幅度还超过了10%。今年不是这个五不穷六不绝吗？怎么说这个六月份营收还这么差？但是很奇妙的是，前面是一个 minus 呈现了负号，但是在后方公告之后的这个法人的买超幅度却不断的在往上的加码。我们先来看到是在台表科了，在营收年增呢比去年同期衰退了13%，公告之后营收公布之后呢曝光之后，法人却站在了买方1111张，4亿哦。就问一下这个金朝兄了，这个台表科做这个表面接着的这个公司嘛，今年的 PCB 算是不错，这个 PCB 不错，是不是能够带动台表科业绩也能够满载？对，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明明知道业绩烂，偏偏还要买，这你可以看到说不过去嘛。对啊，台表科其实六月营收不好啊，这个年增率是-13%，四月营收、五月营收也都不好。你可以看到，外资还是雪中送炭。我想就是说，台表科它是做这个表面粘着的，它要做这个 light bar 啊。Light bar 是运用在这个 LED 的背光，那表面粘着是在就是说把电子的这个零组件呢，这个粘真的是用粘的哈，粘在这个印刷电路板上面。那么它的一个大客户当然就是苹果了哈，特别是在这个 iPad 的部分。那我想就是说，因为下半年才是这个台表就是说是三 C 产品了，特别是在苹果这方面的一个旺季哈，所以。我想这个地方为什么六月营收不好，外资还是一直买？我想这个外资一定是看好第三季在台表科这方面，特别是在苹果的这个 iPad 的部分，是不是会有别的更好的一个销售，或者是说有一些改款？所以在这个部分的话，特别可以留意，就是说如果这个外资是都没有撤退的情况之下，甚至于股价稍微有一点点回档的话，那基本上还是有机会再往上哈，但是如果你看到外资认为情况不对了，连三卖之后，这个你可能短线上可能也要特别留意，是不是这一波都这个都没有上去，那外资也出现了停损卖压，所以目前来看的话，只要外资没有一直卖，那甚至有短线回档，我是觉得投资朋友可以考虑列入你的名单。但是如果说外资已经出现了连三卖，因为毕竟它四月、五月、六月营收都不是很好，我觉得是偏技术面跟筹码面来操作，但是就是说截至目前为止来讲的话，苹果它的一个股价都还是持续的往上嘛，那以现阶段的情况来讲的话，下半年才是苹果的一个旺季，所以台表科这一档个股基本上就是说外资筹码等等各方面都还算是筹码还没有凌乱，这个是投资朋友可以留意的股票。好，这点说台表科虽然说基本面没有说算是太漂亮，但至少在这个技术面啦，以及包括像是在这个筹码面都还算是相对的稳健一些，股价也站回了季线的关卡了。另外一档我们先来看到是最近很红的做隐形眼镜的个股了，明基材哦，这个不是说很多利多消息传出来吗？这个题材也很夯，但是在六月份的营收却比去年衰退了13.3%，公告之后法人依旧是非常的力挺哦，1835张。在最近这个明基材这个老总才出来说话说，他们的隐形眼镜哦跟其他家的，因为其实在台股当中蛮多做隐形眼镜的，不管是和硕旗下的这个金硕啦，在这个捷运站常常看到，另外一家是说大力光啊，
哇，这股王也要做隐形眼镜，而且在第三季他的隐形眼镜就要开始出货了。而现在明基材他们说他们最大的利基点是在于哪里，第一个是在说他们的隐形眼镜比较高透氧，说这个东西呢是其他两家还是望尘莫及的，第二个是在说他说在第三季的时候呢或是明年的时候，这个明基材他们所贩卖的隐形眼镜要攻到哪里，要攻到了大陆去了，是看到了隐形眼镜题材呢，还是看到了偏光板，还是看到了医材，未来有一些这个空间啊，所以这个法人还继续的加码。好，我认为绝对是看到隐形眼镜市场这一块。哦，因为隐形眼镜市场这一块，全球大概有一年大概2000亿左右。嗯，好，当然过去都是前几大这个像娇生啊、博士伦所掌握，但是现在在台厂的一个部分，哦，其实都陆续在进攻。刚刚伟田提到大力光嘛，其实大力光是多久？4年前。他就说要做了，到现在哦，大概现在过了4年，才说在年底有机会把这个东西做量产做发表。为什么？中间你需要经过这个药证的检验，因为它是二类医材，它不是一般我们用品，它需要药证的检验。那你中间的过程，你从这个不管是度数或者双周抛等等，你整个弄下来大概需要3到4年，所以中间的过程它是很烧钱的，而且需要一些专利的。那明基材的部分呢，其实刚刚文婷提到一个重点，打入大陆市场，你要申请到药证的这个你一定需要一定有一定的一个时间跟技术，所以我认为这个是说在明基材过去深耕这么久之后，前一波它是已经先拉一段，短线上今天做这一波做休息。好，虽然六月营收也不好，但是法人看得更远。为什么讲看得更远？我现在在这个假日出去吃饭啊，看到很多这种小朋友都在这个玩这个平板，我就有一个想法，很厉害哦，对，才幼稚园，我想一下，这些小朋友大概不用到国中都近视了，然后你去想一下，在未来的近视的人数跟人口，全球都一样，绝对是倍增。那我想要近视，我记得之前我来节目有讲去雷射嘛，对，雷射那一定是成年之后才能雷射，你小朋友一定不行嘛，是啊，不是戴眼镜就是戴隐形眼镜啊，女生又爱美。那一定戴隐形眼镜，你看像伟霆也有戴放大片嘛，好，这个放大片的一个部分绝对是用什么高透氧，刚刚他讲明基材的部分，你看他刚明基材他的一个基本面这么熟，为什么他就知道美洛康他的高透氧是一般的6倍，你才有办法戴一整天，真的，而且他是不会，我们讲什么会担心这个褪色，因为放大片有很多颜色，这感觉好像是胡玉堂平常才有在戴了。我没有在戴了，你看看伟霆的眼睛，可以给他特写哦，不要看太久会被他电到，真的。所以为什么女生要戴放大片，眼睛会放电？好，所以我相信明基材一个部分，除了我刚刚讲近视的人口绝对会增加，这是我在现阶段看到未来绝对会，未来5到10年你可以发现近视人口绝对增加。那爱美的女性，当然放大片，我看很多颜色了，大家会担心，因为有一些品质不好。我们不要讲，就是一些小厂啦，我这样讲好。其实有一些朋友也在用，他说其实戴久会担心他会褪色会伤眼睛。是这个眼睛，我讲大家对他的一个愿意花钱的一个程度，他绝对是高的。那你有这样的一个高透氧，你有这样的一个我们讲产品的一个竞争性，毛利很高，隐形眼镜毛利有多少？50%。那你说明基材还要做什么偏光板吗？我当然还是要做啦，我是说主力的产品它会不会做转变？可是大力光会不会是一个非常强劲的对手？大力光绝对会，因为他的老板原本是一个医生。对，我想重点是技术，你看他这个我们讲光学的镜片做到全球第一，你说隐形眼镜它绝对有，但是我刚刚讲过了时间，精华为什么股价这么高？精华深耕隐形眼镜很久，而且它拥有的资产是什么？其实他们有个资料库是什么？统计这个我们讲每个人的眼球还有近视的一个弯曲的程度，你才有办法做到散光要多少，然后这个度数要多少，这个是要一个庞大的资料库来建制。目前大力光我相信它有技术，但是它的一个 background 它的一个 base 还没有这么强，所以你可以看到精华这个股价还能维持在高档的原因就在这。所以我也看好明基材，外资在现在大买看的不是六月营收，他看的是后续的一个效应，所以我认为这在毛利逐渐拉高之下，产品的一个比重转机之下，我认为明基材在后面的一个表现，其实大家我们讲到它都是偏光板，其实也许过几年我们讲到它可能就是生意类。好，这个包括了隐形眼镜或是在这个竞价，其实这个毛利率都算是非常非常的高了。提到这个近视的人口啊，自己平常这个小侄子啊才2岁之多啊，非常小啊，这个话也还不太会讲几句，但是玩起了这个 iPad 啊非常的厉害。
还会玩 YouTube 哦，还会去选一些这个影片要看哪一个影片，然后 Candy Crush 他还能去调说到底我要不要听音乐，可不可以 mute 哦。我在旁边我实在是觉得说太厉害了，现在这个 I 世代的小朋友，但是看到那么近之下，对眼睛铁定是不太好的，近视人口有可能都会增加了，这个是铁定的。另外一档除了包括了眼镜之外呢，另外一档是在奇力新了，这个名字取得还算不错，奇力断金了哈。这个年增率呈现了衰退，但是法人依旧是站在了买方不离不弃，就要问一下光辉哥了，怎么来观察奇力新？好，我们知道奇力新它是做被动元件里面电感的部分哦、那这个部分的话，基本上因为国内现在真的比较能够做的，包括像美联等等，其实加速没有很多。我想这个就是说，在被动元件目前的，我认为是说它最有利的一个地方。简单讲的是说，一减资料，这个行业的波动度太大。那波动度太大有一个好处，什么好处呢？就电力工，别人要进来就相当的难了。门槛高了。其实那自然而然不是门槛高，自然而然能不能赚钱就会出现门槛。所以你一像面板的是一样，现在谁敢开第三家、第四家面板公司，绝对不让干枯叶。花太多钱。对，所以它应该算是一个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景气循环股。不过我给他统计一下，因为六月份是衰退，外资为什么会这个法人为什么会买呢？原来我查证了一下哈，它每一年很怪，三四五月它的营收其实数字都相当好看。那在第六月份的时候会掉下来，可是呢七八九，特别是七八九这三个月，它的营收是往往会跳上去。对，好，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我们现在知道它的产品用在哪里，因为它的产品是用在比如说像我们的这个手机啦，还有最近比如说很夯的什么行动这个所谓的穿戴式装置，也就是说接下来你注意看从九月份开始，不管是 iPhone 6或者是其他所谓的 iWatch 等等，当苹果一旦出现了版本出来了，因为这 iPhone 6不让在台湾有嘛，iWatch 先说了，大家嘛不知道嘛，所以是势必要到九月之后大家才知道。那九月之后，当大家知道的时候，准备开始模仿，也就是十月开始模仿，对不对？好，那你注意看当他发现之后，他一定会回过头去三个月前先大致上先备料。我先反正我都不准备要做啊，是差点要做安怎尔，所以一直进前的八七八九，他一定要先备。固定的一个量，等到 iPhone 的产品都出来之后，我被折起尊，我心情马上一拉，接下来你再报生产货就出来了。所以你注意看为什么它每一年我都觉得很奇怪，因为 iPhone 都是在九月初这个公开的新产品，对不对？那很怪，我发现它七八九它的业绩营收都特别好。所以这个又牵扯到这个行业里面的景气关系的它的循环。所以我认为说不好的情况之下，法人还在买，应该是有看到。营收的一个规律性，对，那所以我想，因为这个已经往前推两年了，它都有这样的规律性，七八九的营收其实基本上都会往上跳。我想这个地方也帮各位找到原因。那从技术图来看的话，那这档股票更妙了，那你看它技术图来看其实这段时间里面，我们知道看它的样子，其实走得还蛮牛，对不对？蛮温吞的。对，那你注意看我们画面上有一条这个红色的线，有没有？你注意看，这是一个季线，它是。季线嘛，对不对？对，季线。对，它是很强烈，就是你没有注意看，其实季线左边，接下来呢，就是准备要翻阳了。所以虽然它走的不是那么的亮，但是你会发现说，其实它走的还蛮稳健的。第二个，其实法人你注意看法人这段时间里面，不是每天都大买，但是你注意看它那个我们下面的一个柱棒有没有99就给你买一次，99给你买一次，这种买法我跟各位讲最恐怖，为什么？叫做这个静悄悄的偷偷的买。所以现在有点像是在认养，可以这么说，可以这么说。那另外一个是我们大盘不是创新高了吗？对，对。可是这种股价有没有创新高？还没，还没有。那所以我想这个会有一个大盘的一个比价的一个效应出来，那就会产生这个现象。对。好，除了这个奇力新之外，我们再来看一档是在这个创建了。这个创建的部分呢，非常明显看得到这营收并不算是太好看，但法人呢买超幅度算是第二大的，2431张。创建在这个六月份的营收以及包括了第二季还算是 OK 啦。说这个七月份算是一个暑假的消费旺季希望这个营收方面能够越来越好每一季会比每一季来得更为明显一点点。创建，问一下金朝兄了，有任何利多题材吗？现在？因为创建它算是机体模组是下游的它上游算是华雅科。那这一波华雅科真的是涨很多那像他们这个记忆体模组的一个部分，基本上他们都有囤一些货了哈。那囤一些货的话，
你看华尔科现在这个它的第一轮报价是一直都增加了哈，都在增加，所以说它这个基本上它有一些哈存货的一些利益，那再加下半年又是电子股的一个旺季，好，所以基本上虽然说它六月营收并不是很好，但是股价其实是反映的是未来，好，所以在这个部分虽然说它这个六月营收年减是7%，并不是说很优，不过目前看起来就是说法人还是一直买，买了这个2400多张，所以说在华亚科等等各方面，这个近期来讲这个记忆体的一个不论是上游还是下游，好，这个表现其实都还是算相当的一个强劲。好，那威刚这一波其实也都是蛮强悍的。那威刚它本身除了记忆体之外，它还有一个就是运彩，好，这是台湾运彩的一个这个就是说它是他们的，它最近它是就是说24小时都可以去压啦哈，它是运彩的一个就是说大股东嘛，好，所以目前来看的话，记忆体的一个部分都还算蛮强的。这个我补充一下，记忆体的部分的话，我觉得在操作上要特别留意哦。主要是这样子因为我们知道刚刚金朝兄有讲到，上面是华亚科，下面是创建跟威刚，就是这些模组，对不对？那你注意当记忆体在涨的时候，威刚跟创建不一定拿得到货，因为我一点可能不够比比你够他管的更小，这要稍微留意一下，也就是说将来你创建或威刚你拿到的货，你的成本可能会很高，因为现在货不是控制在你手中，是控制在上游华亚科的手中。我举个例子好了，比如说你们这个创建跟威刚它是做面包的，对，那可是面粉就起码一个人在做，就是只有华尔科在卖。对，我说一袋100块你买不？买啊！啊，买啊！你不做没事嘛？你做面包这个 Q， 硬着头皮还想霸鸡你爱不？立马先硬着头皮啊！其实最大获利者是谁？一定是华亚科，不会是下游的这些厂商。所以你看它获利衰退，是因为华亚科有可能，因为市场上其实这一块很乱，打个做短，打个光曝光机体那时候被 key 啊，你知道？所以市场上好像有一点点那种把货抓住的那种感觉，所以因为我们有点在囤货嘛。对 对, 對，我不能说是囤货哦，就是说它的报价波动度啊，有时候会跳得很高，会让整下面的人在拿货很困难。这个是因为我们在这个拜访这个厂商的时候，有猎者有到这一点的困难，所以我们看到为什么说模组的部分好像有点在衰退。我觉得跟这市场供需是有关系的。好，还是做一些这个稍微的留意。如果说这个低润景气上来最大受益者还是落在了这个卖面包、卖面粉给别人的这个厂商了，也就落在了华亚科的身上。这个威刚跟创建能不能赚，还是有待观察的。好，我们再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来看到说下半年的重头大戏，但是落在了这个苹果的新机，有可能不叫做 iPhone 6，有可能变成了 iPhone Air。在这个iPhone Air。这个新机展出来之后，到底有哪些个股就有一些冠军相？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Ford Kuga， 傲视同级车最强悍242匹马力，开创划时代智慧疆域。同级唯一主动式定速巡航，自动调节车速，保持安全距离。一路从容以对。25度。Ford Kuga， 王者在领，谁与争锋？邀您亲自感受不凡。福特小小飞行员夏令营招生中，赏车再送优惠护照。内在经典，外在耀眼，海尼根全新冠装。Wilkins, why are all my tires Dunlop?强韧安全，爱车之选 Dunlop。最简单的操作模式，最完善的售后服务，不容错过的售后课程，不断学习的 DVD 教学，投资家平台让您一次拥有。02-2503-3288，02-2503-3288。糖尿病不可怕，只要适当的饮食，按规律运动，用药，还要控制好糖化血色素。糖化血色素就是3个月的血糖平均值。
多数人只要维持在7以下，就能远离糖尿病并发症的威胁。改变糖尿病，你7了没？职场要成功，有时候身段要放软，像我都用这瓶。而且还很好喝。康贝特200批健康黄金比例，满足一天活力，动力全开，能量随时够。只有飞机改造还不够，买大汉飞机改造系列豆腐就对了。每一粒黄豆都有身份证，单一品种，食品级的顶级黄豆，单一品种就是纯哦。大汉豆腐，大汉。蝉联全球销售第一车型，福特 Focus 全新进化，你将重新定义未来。APA 主动式路边停车辅助系统，挑战百万等级车款的想象。别说不可能，福特全新 Focus 599,000起，配备再晋级，邀您体验全球销售第一车型的魅力。Ford 入主福特68,000轻松开回家，享高额零利率，再免排人税。好，欢迎再度回到这个节目现场，我们就立刻来看到说，下半年的盛世将会是落在了苹果新的手机登场，很多的其他厂商就是害怕了这支手机，于是最近又开始频频的发展了它最新的，发布了它最新的手机，不管是 Sony 啦、中兴啦，都有这些新的手机来发表，就是害怕了这个苹果下半年9月19号外传，传说是在这个日期哦，这个 iPhone Air 有可能就要最新的推出来跟大家亮相，不过赶在了这个苹果手机公布之前呢，我们还是要从股价方面来切入，来关心是不是全世界都在看了苹果手机，以及包括是在带动了苹果的股价。接点消息，这个金潮兄稍微提点一下了，尤其是在下半年呢，这个有一些题材方面的想象，但是苹果股价最近很强，反倒是在非屏系列哦，好像就不怎么样。对，这就是所谓的心机效应。嗯，因为股价反映的是未来。那苹果的部分，基本上大家都期待它第三季的一个哈 iPhone 6也好，或者 iPhone 这个 Air 也好。那我们可以看到，没有心机效应当保护的股价表现就不太好了哈。我们先看 HTC， 好，它第二季呢 EPS 算不错了哈，单季是 2.74， 而且呢，我们知道半年报最快什么时候会出现？7月1号嘛，最快，你再怎么样最快就是7月1号，你才有办法把半年报算出来，因为还要算 EPS， 不是只有营收而已。宏达电呢，它7月3号就告诉你，7月3号真的很认真哈，就把这个半年报算，这第二季的一个财报告诉你的，它缴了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成绩单哈，这个 EPS 算相当不错，转亏为盈，结果行情呢也是大概就只有一日行情了啊，因为这个高盛说第二季就是高峰，这就是所谓的一个心机效应已经过去了。因为 M8 虽然是不错啊，毕竟就，但是就是说这个，就是说它没有在一个再创一个高峰啊，比较没有说这样子的一个心机的一个蜜月期的啊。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就是三星的部分，三星啊大家都觉得很强，不过它最近也走弱了哈。那除了苹果的威胁之外，其实它这个同样是韩国的 LG。LG 的这个新机 G3 其实卖的也都比 S5 还要来得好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近期一个月呢股价跌了 9%， 宏达电近一个月是跌了 15%， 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第二季这个三星的一个部分第二季的一个财报呢，预计这个营收年减是 9.5%， 盈利率是年减 24%， 这个跟韩环这个今年来讲，特别是第二季是呈现一个升值的一个情况，我想是这个也是有很大的一个影响啊，因为你当你这个韩环是在升值的一个情况之下，这个你的三星那个产品的竞争力基本上就下降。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独独苹果的股价啊，近一个月是涨了7%左右，特别是在它在股票分割之后啊，一股拆成7股之后，股价还是挑战100美元这样子的一个大关。外资的分析师目前看好的是，今年这个财测的部分，华尔街100多家，我看过之后最高评价
今年大概是可以到124了哈。嗯，那如果124你再乘以7的话，哇，那这个就是超越了它历史上的一个最高价。那当然就是说股价是反映的是一个未来，而且它台湾时间7月23号要公布啊第二季的一个财报，哎，算不错哦。因为 iPhone 6或 iPhone Air 第三季就要推出了哦，这个第二季的一个营收竟然还可以成长大概20%左右哦，这个我是觉得。这个苹果迷是，我是觉得还是蛮厉害，还是蛮厉害。你明明知道你第二季买的机子，到了第三季就是旧机了啦啊，还是买，因为为什么？他买了5S 之后，他 iPhone 6继续买哦、嗯。我觉得这个就是因为苹果它是真是蛮厉害的啦，因为它那个电池就是用久了之后，它又绑在里面的嘛，它就不能换电池嘛哈、哦。所以说这个就是苹果那又让消费者又爱又恨的一个地方。所以目前看起来大概就是苹果哈，它这个是最近股价是表现比较好，但其他的包括 HT 跟包括三星啊这个品牌厂，最近股价其实表现都不是很好。那苹果的部分也是要特别留意，因为历史上也证明就是好像发表之后股价好像高峰也过了哈，就会过。这个可能投资朋友要特别留意，因为它历史上的最高点哈705.07，那个也是在新机发表过后没多久就这样了，所以这一次我们拭目以待。嗯，好，不过投资朋友还是非常的关心，说这个台湾的这个红茶店啊，这个宏达店呢，怎么会还是如此的这个非常的疲弱？不是说就要开始转亏为盈了吗、嗯？怎么会好像一辈子打坐了这个冷宫之后，这个永生不得翻身呢、啊？因为经常像讲啊，久安尼吼，咱台湾人要买苹果的股票，那是真少。嗯，我们面对还是面对现实，我到底能不能买宏达电？我想这是咱投资朋友想关心的吼、好，那买宏达电，我帮各位简单整理一下资料吼。那可能这个地方是我自己找到的资料哈。来，因为各位一直都把什么最高峰是1300啊？没有，各位一直都把宏达电把它想象成1300。所以你又发现说，哇靠，100多块股票是怎样啊，对不对？好，那我请问各位咯，如果今天是从170涨到270，你觉得这档股票好还是不好？好啊，不到1300哦。嗯，但是因为各位都已经想象怎么样，你都已经想象是在过去这段时间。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帮各位分析一下齁。第一个我们看一下这个位置点齁。这个位置点是在 iPhone 4的时候。哦，是在这个10年6月 iPhone 4出来，对不对？那为什么出来是宏达 iPhone 4卖的好不好？好，可是宏达电没有涨，有。那为什么？因为全球是缺什么呢？全球是缺智慧型手机。好，当到1300之后呢，下来之后你注意看，这个是什么 ？iPhone 4S， 对不对 ？iPhone 系列里面卖的最好是谁 ？iPhone 4S 是卖的最好，就因为你卖的更好，那三星也开始出来了，所以整个下来，对不对？好，你注意这个关键点在这个 iPhone 5这个位置点。跟 5S 这个地方，你注意看哦，这是在12年9月，这时候宏达电被打趴，对不对？嗯、我把这个图把它放大，各位就知道了。iPhone 5推出来的时候，各位你知道吗？当初的情况是什么？哈 ，iPhone 5跟 4S， 那我得卖换啊。嗯，我用 iPhone 4S 的话，那换用。对，现在问题就来了，如果现在 iPhone 6质量无大家满意，就是不是哇？是讲嗯啊，那呢？没有什么变化的时阵，各位刚刚好在这个地方。那时候 iPhone 5出来之后，宏达电一路先杀到多少？188。结果苹那个HTC 那一次都出现了所谓的蝴蝶机一号，各位还记不记得？那时候非常非常的热卖蝴蝶机，有没有？蝴蝶机、嗯。结果大家看到 iPhone 5啊，结果蝴蝶机反而热卖，从180块起价偌济，各位起价300块。所以我要甲各位讲的意思，就是讲宏达电，你莫甲想讲是1300块，你甲想看卖。今仔日我都为170块嘛，去到240咧。嗯，我安尼就好啊。只要有涨就是好事。安尼头，我不爱去想讲我是不是用去到1700块，那个是太遥远的。所以我认为，哥哥你在投资的时候，我们必须把回到原点来看，不是回到过去来看。这个原点170到底值不值得买？所以我认为，当然这三个月有可能是一个封闭期，就是讲 iPhone 6到底好啊不好，大家唔知影。但是一旦 iPhone 6嘛，哈、啊、的时阵，各位宏达电会起无？所以我倒觉得哦。宏达电各位真的可以稍微留意一下，而且哦，你知道吗？就在他要推 iPhone 6之前，他的 Flyer 2都是没出来啊，就跟刚刚好跟在12年那时候一模一样，就是你 iPhone 5卖的不好的时候，我蝴蝶机马上都接上去，所以我认为说各位还是要从过去的经验你去看有没有这个机会呢？我们拭目以待。嗯，好，这个光辉兄这样是讲的非常多了，说如果涨到这个270块钱了，只要有涨都算是好事了哈。但如果说投资这个套到500块了，套在1000块，你刚刚讲说涨到270哦，
它还是套了哈，心还是很痛啊，对不对？那没办法来做一些这个调整了。除了包括了这个苹果之外，我们来看到是台湾的供应链有谁比较能够成为最大的受惠者？我们就来观察到是在这张的这个个股了，和硕、鸿海、新兴、嘉联益跟鸿准还有林森呢。先请教一下这个玉堂了，这六档里头哦，到底谁比较？接单幅度是机会最大最有冠军项。好，其实组装厂就是最直接受惠嘛。你可以发现到鸿海这一波领头往上去做有攻高的一个动作。那至于到底 iPhone 6会不会好，其实跟阿辉哥讲，可能万一没有什么让市场惊艳，可能就是这个一个高点已过。但是就我的看法，iPhone 5已经不怎么样了，但是销量还是很好。那6有没有不一样？绝对不一样，尺寸一定放大。那放大之后呢？因为过去大家讲 iPhone 因为就尺寸不够大，流失了很多客户。就我的观点而言，如果今年推出面两款有这个两种 size， 好，我认为是相当有竞争力。对不起，对我打个岔，因为这个玉堂他是用苹果的，所以他讲太好了，我觉得这个要平衡报道一下。对，我是苹果迷啊。那也可以知道说苹果营收为什么会好，就是因为有这个中石油的支持。你我是很直的话，这个5也不怎么样，5S也不怎么样，还是很多人买。好，那六呢？新手机就六放大了，我不敢讲功能有什么大突破，因为最后一手机就到了一个瓶颈了。接下来是穿戴装置，好，穿戴装置不要忘了，就是年底的重头戏，组装厂和硕跟鸿海绝对是指标，而且苹果的一个我们讲单子的一个分担的动作越来越积极，它不会独后一家。你看软板厂就是今年谁起来，嘉联益起来，台军下去了。那鸿海呢？鸿海当然也是最主要的，但是呢，和硕的部分，我相信它接到的单子绝对比去年来的多。所以你看外资这一波买什么？绝对就是买七八月份，你说九月要新机来出吗？七八月绝对会更好，外资先押宝，所以在组装厂的一个部分，我就跟着外资的脚步走，而且以和硕来说，地界获利还有一块，我其实跟鸿海大概一块五、一块六去做比较，并没有差距很多，但是股价上还有一些些微的差距，所以说比价的效益，而且之后六月营收公布完，还有这个我们讲第二季的财报，如果说呢缴出不错的成绩单之下，我认为和硕的部分会有机会再往上攻高。好，从这个玉堂这个态度就可以非常明显看到，即便说这个 iPhone 6哦，如果说这个公布出来烂到爆了，没有任何的爆点哦，这个玉堂忠实的苹果迷还是会买上啦哈，这是很奇怪的这种态度，也很妙。除了包括了是在代工厂商之外呢，机壳咧，金桥兄，鸿准、可成都是机壳厂商，鸿准可以出现吗？对，可成这一波哈，当然它的技术能力非常好，这一波股价涨很多了哈。那鸿准今年其实没什么特别的一个涨，它股价其实是相对是比较低哈。当然就是说，这个机壳要让谁的，当然是由苹果来决定的哈。但是代工厂是鸿海，基本上有一点点是有一些说服的一个能力了哈。那外传先前可曾说，它的一个出一开始生产的一个过程中良率不是那么好，外传说有一点被抽单或者是分散等等各方面会被加减跑到鸿准这里啦哈。这个投资朋友可以陆陆续续再来留意，毕竟鸿准它股价是今年没什么说涨很多，而且现在旺季到了。好，这个鸿准呢是在最近这个鸿海的个股呢往上开始拉抬，过了100块钱之后，鸿准股价稍有一些表现，下半年是不是还有继续表现的空间了？持续来锁定节目了，也感谢你收看喽，我是伟霆，我们再会。在台湾，癌症为十大死因之首，多数病患需接受化学治疗。化疗杀死了癌细胞，但是也会破坏人体的一般细胞。大多数的化疗病患会产生食欲不振，更多的化疗病患会产生疲劳症状。人体临床试验证实，有效改善疲劳及食欲不振，可以提升癌症病患的整体生活品质。面对生命的关键时刻，给自己一个机会，一样化疗，两样人生，有效改善癌症病患的疲劳与食欲不振。中天化疗样。